你们这些女人反应太慢了。哇，上来怎么这么痛啊？哇，有一说一，这是雷恩小姐的扣子还挺好看的，我上来就把苍老师给掐软了，这接下来还怎么用啊？然后我看着他有点眼熟，家人们稍等片刻。Later 啊，跟我想的一样，这么说呢？苍老师现在不是46万粉丝了吗？然后马上就能有49万啊6041个粉丝了。这是在漫展，我靠，这也太慷慨了吧，太仗义了！这个小十字架我受不了了，太好看了这个小十字架，我哇，它一晃一晃的，这好像是啊，碧蓝航线筹院的 cos 啊，不得不说，这也太还原了啊！给四个小姐点个赞啊，你们给我点赞就行了，我去给她点。然后前两曹老师在这个游戏里六抽出来2个彩船，还有一个金，哇，这就不得不表扬一下这个小黄鸡了，简直是太福利了。然后我还专门给那个彩船买了个皮肤啊，具体画面儿，我怕过不了审，我就把高清无码无删减版的放在我的小号啊，因为我大号就是只发正能量的内容，像那种邪恶的东西，我就用小号偷偷发。啊，好看，这是卡夫卡的。啊，像这种 OOC 的作品啊，我们非但不厌恶，我们还非常的欢迎，因为它能满足我们玩家啊对角色其他职业的那种啊畅想啊，就像我们经常看的那种啊角色扮演的作品一样啊，有什么护士啊啊，还有稽查官啊之类的。啊，我刚说了满足幻想，不是满足这种幻想啊！哎，好妩媚啊这个！哇，不得不说，看来原神确实挺火的啊，连我们非洲人都开始玩。都快扣死原神角色了，还好只是个程度而已啊，苍老师并不会动摇，因为没有我老婆干预的扣死就行。哇，我真的想笑啊，这些好像是吧。啊啊，是说他是扣死的干预老婆啊，能冲啊，能开玩笑。苍老师虽然有各种各样的收藏夹，但 black people 的啊收藏还是比较稀少。啊，好，这是直播抽角色吗？啊啊，双金！双金！我操！我操！三金呐！这是四金莫娜！四金莫娜？哪尼？啊！不是搞笑的吧？怎么可能啊？你为什么？你能在崩铁抽到元神莫娜？你咋是？这不是这开挂了吧？不对呀、啊，这直播呀，一般视频才能提示、嗯，可是这是直播呀、啊。幸亏他没抽出来个希娜，不然他米哈游三大巨头游戏都齐了。给我嘴，给我嘴，给你手吗？哇，这是本人吗？好漂亮啊！然后这是在家桃子吗？哦，不是，这个小姐也很漂亮。不过看着她 cos 的桂乃枫，让桃子想起了前两天我看那个在家桃子直播，她那个倒立摇花脚。老铁们妖瘦了，真人桂乃枫又展示新绝活摇花脚。摇花脚，这白痴，穿的好像是体操服。哎呀，我天哪！不行不行，这桃子忍要忍住。真是不要笑，不得不说桂乃枫的声优在家桃子真的会整化我。前天我看他直播抽那个纯美骑士的时候还用脚转那个手绢，呵呵，真的不愧是绝活姐啊。哇，好漂亮，他扣上哪个角色呀？这腿真长。这次新出角色黑天鹅我没打算抽啊，我就打算攒到啊等这个花花出来。只要你给老苍投个币，我祝你接下来想抽的必定不歪，单发出金。这是诺艾尔的cos了啊。这个貌似我看过，我还记得他是个男娘来着。这一部真的挺有意思，虽然老苍是个找资源的高手，但是有些我没有保存之后就再也找不到了，所以有没有比我还大佬的大佬真的求救一下好吧。有谁知道这个艾诺尔扣子的种子的啊、这个番号的啊啊，可以发给老苍吗？然后还有一些没有加群的兄弟，你现在加也不算晚，之前曹老师那个啊玩家交流群不是被封了吗？我一口气建了5个新群，只要加群就是自己人。然后大家记得关注我的小号，每天会在上面发一些啊福利内容，小号就可以肆无忌惮。